宝贝，走不哭，哭，你们先哭的好不好？在我心目中，永远是人女儿，还是要放手。祝你们幸福，谢谢，谢谢，好。宝贝女儿，妈妈永远爱你，这永远是你的家。妈妈祝你跟我的宝贝女婿。 两个都是我的宝贝，要永结同心，哦，要这样子，什么事都要互相容忍哦。好，祝我的女婿事业有成，我的女儿当贵妇。哦，然后恩恩爱爱，好好的抚养我们小肉松，一起抚养长大啊、哦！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加油，谢谢，哦、加油，谢谢。哦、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，就是。 谢谢你们把我带到这个世界上，然后给我无忧无虑的生活，然后教导我很多做人的道理，还有善良。我一直以为我会一直待在这个家，就是我不想嫁了，后来就遇到了君臣，我们决定要一起组织一个家庭，然后也按照计划生了小孩子。
对，你可以的，会的，我的女儿可以的，会很幸福。我们君臣会努力，会让你当贵妇的。嗯，我们君臣事业会非常成功辉煌。然后反正我就是从小公主现在只是变成老公主而已，他们还是会继续赖着你们的。好，欢迎你赖着，我喜欢你赖着。爱你们，我也爱你们。好，我也爱君臣。好。